Hi, I'm Denise Juno. 各位家長好，我是西雅圖公立學校的總監 Denise Juno。 大家都知道在過去幾個月，校區是非常的努力，希望在九月份重開學校。我們繼續和警棍的公共健康部門、華州的教育局和州長辦公室緊密合作，從數據、科學和研究目前警棍的新冠狀病毒的感染率明顯的上升。雖然我們希望在九月份開學的時候，所有學生都可以部分時間上學，很明顯現在這個不可能了。在全世界有些國家能夠成功的重開學校，是因為他們的冠狀病毒感染率是在下降。根據目前警棍傳染的預測，我們沒辦法開學校，因為感染新冠狀病毒的危機是非常的明顯。根據這些數據和健康的指引，我會建議校董會今年開學的時候，我們是網上的學習，直至到這個新冠狀病毒的傳染率是相對的下降到一個地步，我們可以重新的面對面學習，這個是我們的目標。我知道學生和老師在學校課堂上面對面的學習是最好的學習的環境，我不是輕易做出這個決定，我是跟我們附近校區的領導、我們的教育家和我們學校的領導討論過這個問題，作出這個決定。我知道網上的學習對很多家庭來說是一個非常的困難，我知道也不是很容易，但是我知道我們可以一起合作，在這個這樣的環境之下，令到所有的學生都學業有成。我們的教育家已經準備好和願意令到所有西雅圖公立學校的遠程教學每一個人都能夠成功，包括我們的家庭。雖然我們在這個疫情當中每個人的經歷都不一樣，但是我們是同舟共濟，這個環境和諮詢是不斷的改變，我們亦會盡量的適應和盡快的時間向告訴大家。 13. 我們個人的努力將會成就了我們將來集體的成就，所以大家繼續保持社交距離和 跟從公共衛生部門的指引，戴口罩，不單止是你自己、你的鄰居、你的同事、你的朋友和你的愛人。當這個新冠狀病毒的傳染率降低的時候，這樣我們就很快就可以回來面對面了。我們每個人都需要盡我們的本分，我繼續要將最新的消息告訴大家，所以在八月份我在面書上面有一個直播的會議，我會將我所建議重新開學校的計劃和它的內容告訴大家。校董會會在八月十二號投票，看看通不通過我所建議的計劃。其他的更新你可以瀏覽我們校區的網站。多謝。